好一点。这个好一点。规定点了，干净很多了。这个好像怀孕了呀，这个。你给它绑了个什么？师傅绑的呀，师傅说她怀孕了呀。这别人看他的，看他的家的。怀孕的这个羊我感觉好小，小羊也能怀孕。羊好像5、6个月就可以性成熟了，差不多，是差不多。菜叶子。去喂一下狮头鹅，来都来了，每个品种都喂一下。他修过了吧？后面吃起来非常好，狮头鹅嘛，都能够。还不吃素。这个以后现在出去一天要吃很多。食量大的。这现在有。那你可能过去你食量来不及了。过去呀，过还吃的。现在个搿个马岗鹅啊，马岗鹅就吃草去过。过去啊？我也是这样。咱们那个发起酱的了。实际酱的，他们。实际酱的。哪个实际酱的？实际酱嘛，有个好开麻的。哎。后面跟了一个鸭子。2只鸭子啊，师傅家的，师傅家2只鸭子。肯定啊，那狮头鹅嘛，那个一张公堂办那个时候用水煮啊。这个鹅到时候打起来很恐怖，2、3十斤。20斤。公鹅20斤。你这都可以就平常看个的马那个板子。它一只重20斤，他妈吃起来不得了。是。要靠粮食打。吃饱了呀，它好像吃饱了，你看，这个腹囊里现在侪是个菜口。但是它消耗快。这是我们的。有人说光一点，保持。婆罗门鸡下了一个蛋，这个蛋是婆罗门鸡下的。现在有4只母的婆罗门鸡，2只婆罗门公鸡。这个蛋是婆罗门鸡下的。狮头鹅来了。看，这个是水果店拿的水果筐，装水果的筐，然后拿过来正好当鸡窝，给那个鸡下蛋用。现在婆罗门鸡和那个青脚麻鸡都下蛋了，给他们做几个下蛋的筐、下蛋的窝。用这个筐，然后垫一点稻草进去，就能做一个鸡窝了。